看一看我家的药，这些药全都是小朋友的。相信家里有宝宝的宝妈们应该对这些药都比较熟悉吧。嗨，大家好，好久没有录视频了，然后今天有空，所以录一个视频。因为最近2天我孩子发烧了，所以我就请假了，然后没有去上班。这会儿孩子睡着了，我就可以录一个视频了。然后录这期视频的主要目的就是和大家讨论一下，就是孩子生病的这件事情。我觉得现在小宝宝生病真的是太磨人了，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好。尤其是我孩子现在应该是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就是发烧、咳嗽、有痰，好像就是病毒感染，所以我就有点手忙脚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然后想着去医院呢，现在就是流感特别严重，医院里全都是小朋友在输液，我又害怕就是交叉感染，然后就是病情加重，所以就是我孩子就是咳嗽的不是特别厉害，所以我就在药店里和医院里先拿的药给他吃的。他首先是就最开始的时候就是有点咳嗽，然后后来就是咳嗽就听着嗓子里有痰，这种状况一直持续了大概有2天，后来就发烧了。发烧就是一直是在38度5以下，然后反正就是在家里给他进行了降温吧。到现在就是烧已经退了，但是嗓子里还是有痰，因为这个排痰应该是比较漫长的一个过程吧。就在这个过程，孩子生病的这几天我就发现现在市面上给孩子专门用的药真的是太多了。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家的药，就在后面那个架子上，就是大部分都是孩子的药，我给大家拿过来看一下，最近几天给他吃的。就是这一些，我一个手都拿不过来，药太多了，弄得我都不知道该给他吃哪一种药了，反正就乱七八糟的吃吧。首先这一个应该大家都认识，这个是泰诺林，就是退烧的。这一个毋庸置疑了，因为发烧的话，小孩子发烧肯定是要给他吃这一个的。虽然他没有到39度那种高烧，但是我怕他烧起来，然后所以我也给他吃了1次还是2次这一个。现在就是这一个，还有这一个，这2个药的作用应该是差不多的。我搜了一下，说这一个是化痰止咳，这个只有化痰的作用，所以就是我就优先给他吃了这一个。这一个应该也是感冒啊什么，反正就是流鼻涕啊那一类的吧。对，这个柴桂应该也就是这些的。然后现在就是还有一个药，就是这一个也是一个医生给我开的，相信就是大宝宝的宝妈应该都知道这个药。这个就是叫阿奇，但是我搜了一下，它是消炎的药，是一种抗生素。这一包药呢，本来我已经拆开给孩子就是用水冲上了，本来打算喂的。但是后来我还是没有给他喂，因为这个抗生素，我就感觉孩子太小了。如果用这个抗生素的话，是不是应该慎重一点？如果就是能不用就不用，一旦用上这个抗生素，如果下一次孩子再有类似的情况，应该就必须得用了。如果不用，是不是再吃这些药就好不了了？所以就是这一包已经破开了，但是我也没有给他用，所以现在应该这一包就会被扔掉了。现在我就扔掉吧，因为毕竟打开了，如果再等之后，时间长了也不会给孩子吃了，
直接扔掉吧。反正现在药就是很多，也就是我感觉医院里和药店里的药针对于小孩的就各种各样的，就选择起来就是感觉有点不知所措。就尤其像我这种就是第一次经历这种情况的，我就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对，还有一个没有给大家分享，就是昨天买的退热贴。就之前我买的那个是什么牌子的，我都忘记了，退热贴，然后其实也挺贵的，然后我给孩子贴上特别容易掉，然后还不管用，所以就导致了一种，我的心里就觉得就是退热贴不管用。但是昨天我又去药店买了这一个叫小林的。我本来就想着先买一个试一试，没想到这一个是真的管用。然后我用之前就是先把它放在冰箱里冰一下，然后孩子用的时候在冰箱里拿出来给他贴上。我感觉贴上过一会儿就有效果了，所以这一个还是比较推荐的。因为退热贴来说还是比较安全保险的一种退热方式吧，不用吃药起码。现在孩子可能就是好了有7、8成了吧，就主要是发烧的问题没有了，我感觉就可以放心了。但是应该还得继续吃药。哎呀，真是，就是给孩子吃药，有时候就是有点于心不忍。毕竟那么小的孩子吃那么多药，会不会有什么副作用啊什么的？但是如果是不吃药，就得去输液什么的，可能更麻烦。但是又没有更好的方法。不知道观看视频的宝妈们，就是在养孩子的过程中会不会遇到同样的情况，就是不知道该给孩子选择哪些药，或者孩子生病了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反正现在药就是这些了。现在养个孩子真的是太费大人了，太磨人了，尤其是孩子生病的时候，根本都休息不好，孩子一有动静立马就醒了，看看他到底有什么不舒服啊什么的。观看视频的宝妈可以把自己陪伴孩子生病过程中的一个经验分享给我，在视频的下方评论一下。好了，本期视频拍到这里，喜欢我的可以点一下关注，拜拜。